父王，宫里现在啥情况呀？肃王被关在牢中，陛下还没有下令怎么处置他。太子已经清醒过来，除了肩膀上的外伤，没有大碍。那父王和太子殿下伪造的证据什么时候送到皇伯伯面前啊？现在还不是时候。皇帝现在才让大理寺的人去查，等过个几天吧。本王在想，有没有什么办法让肃王开口承认镇北王是他的同伙？肃王怎么可能会说镇北王是他同伙的？罗言，你脑袋聪明，有什么法子吗？没有。王爷，府外有一男子求见，他说他来自苗疆，是来帮助我们的。让他进来。是。苗疆的人怎么来大周了？莫不是贺连兴又来了？哎呀，哥，你耳朵聋了吗？秋野师傅都说是男子了，而且守门的小厮也不是不认识星星姐姐，怎么可能是星星姐姐嘛？莫不是哥哥，你心里一直在想着星星姐姐？陆言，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哦，是我胡说八道，不是你耳朵有问题，也不是你心里想着星星姐姐。哥，你知不知道有个词叫做口是心非啊？罗言，你再胡扯一句你试试。洛昭昭，我早就发现了，你对星星姐姐居心不良，每回遇到星星姐姐，你的目光就会时不时地落在她身上。我那是因为她吓唬我，我想打败她反击回去。哦，原来你真的总是在看星星姐姐啊。洛昭自闭了，他狠狠地瞪了眼洛烟后，随后逃也似的离开了书房。洛宽景轻轻地瞥了眼有些落荒而逃的洛昭，指尖微动，眼神意味不明。嘿嘿，哥哥还真好玩，随便一炸就炸出来了他的真实想法。父王，你说哥哥娶星星姐姐为妻的几率有多大？为零。为什么？首先，这只是洛昭单方面的想法。贺连兴比洛昭大4、5岁，他不可能看上他。其次，贺连兴是苗疆少主，洛昭是大周秦王府世子，他们的身份注定他们不可能在一起。逃离了书房的洛昭吹着冷风都没有把他脸上的热意给吹散，他想着方才洛烟的那句口是心非，心里头莫名有些发慌。不对，妹妹说的不对，我总是忍不住看贺连兴，是因为他吓唬我还骂我，所以我想打败他，找回面子，我才不会对他有想法呢。妹妹一定是在胡说八道。你是谁？来我们秦王府有什么事？师姐，你是师姐？我操，诈尸了！哎呀，不准说脏话。我是师姐，来帮助你们的。你什么意思？什么帮我们？你又能帮我们什么？还有，你为什么没死？秦王殿下，我没被少主杀死，是你的意思吧？确实是本王的意思。我一直被萧度藏在京郊的一个别院里，别院里除了我还有2个嬷嬷外，还有一个女子。萧度会时不时来别院里跟我说话，前几日萧度突然喝醉了酒，来别院里说了一些似是而非的话。他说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等镇北王一统天下，他会把那些小部落全部给灭了。虽然我离开了苗疆，但苗疆是我从小长到大的地方，那是我的家，我不会回去苗疆毁了我的家，所以我就跑了出来。谁知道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说是你故意接近我们，骗我们，在我们这里打探消息呢？逃跑前我杀了沈维尔，沈维尔一直跟我住在别院里，我有时会听到他说要报复秦王府，杀了秦王妃之类的话。等等，你说沈维尔？当初那个在沈维尔大婚之日把他劫走的黑衣人是萧都的人，为什么呀？萧都为什么要把沈维尔救走？难道他喜欢他？萧度对他的态度不像是对自己喜欢女子的态度，反倒像是嫌弃。洛言挠了挠脸，有些听不懂了。萧度不喜欢沈维尔，为什么要把他劫走呢？闲得没事干是吧？师姐，你应该清楚我们与苗疆少主关系好，但你可是苗疆的叛徒，你就不怕我们把你抓起来送到苗疆吗？
这可是你自己送上门来的哦。你们若是要杀了我，早就杀了，不会留这么久。至于苗疆，当初一念之差导致如此，我后悔了，我想弥补。我若真的帮了你们，还请你们在少主面前求情，饶我一命。我还年轻，我还不想死。哼，这就后悔了？你早干嘛去了？你知道京城里有多少人因为你卖出去的毒蛊死于非命吗？我本来也想把毒蛊卖出去，我出了苗疆，身上带的银子和干粮不多，干粮很快就吃完了，银子很快也用完了。我好不容易才来到京城，可京城食物太贵了，客栈我也住不起，没有银子我就买不到食物，买不到食物我都快饿死了，我只能出此下策。好家伙，原以为是什么冷漠无情的大魔头，所以把毒蛊从苗疆偷走卖给大周朝的人，让他们自相残杀。可没想到真实原因竟然是因为他没有银子吃不起饭，所以才去黑市卖毒蛊吃饭。你为什么要离开苗疆？离开苗疆之前你都不带足银子的吗？我能不说吗？他若是说他因为嫉妒贺连兴才会追着他来到大周，他们肯定会嫌弃他，把他赶出秦王府。他从来没有离开过苗疆，哪里知道住一晚客栈一顿饭需要那么多银子。他一路从苗疆来到大周就没有住过客栈，吃的都是自己带的干粮，干粮吃完了才会花银子买一些，一直省吃俭用。如若不然，他恐怕还没来京城就饿死了。那你为什么要用你的本命蛊对付苗疆部落族长，还偷了那么多毒蛊？因为族长发现我想离开，我就把他迷晕了，顺手把他屋子里的一些蛊全部拿走了。我没有杀族长，族长只是被迷晕了。好，最后一个问题，四姐，你说你是来帮我们的，你能帮我们什么？我是昨天趁着萧度和镇北王进宫赴宴时找机会来到京城，我本来想着等你们从皇宫里回来后再来秦王府找你，可我等了一夜，你们都没回来。你们不仅没有出宫，参加宫宴的人都没有出宫。我察觉不对劲儿，我今日一早去打听才知道，昨日宫夜萧王逼宫谋反。我身上没银子，唯一有用的就是我的本命蛊。少主应该跟你们说过我的本命蛊吧？子牙是迷魂蛊，迷魂蛊能控制人的心神产生幻觉，然后长睡不起。我可以帮你们解决一次最重要的敌人，比如镇北王。四姐，你说你的本命蛊可以控制心神，那他能不能让一个人说出我们想让他说出的话？可以。真的？迷魂蛊迷惑人心，控制心神，也可以造梦。我可以让子牙控制那些人的梦，维持3日，3日后等他醒来，你们问什么，他都会说出他梦中所发生的事。父王，我知道怎么让父王开口啦。哼，看来本王的运气不错。司简被好生安顿在王府里，他没别的什么要求，能有一口饭吃就行。一路从苗疆到京城，他是真的饿怕了。洛昭对司简的话半信半疑，主要是他先叛逃出苗疆，后来又背叛镇北王，这样的人实在是不可多信。但洛烟却觉得司简说的应该是真的。为什么相信他呢？因为他说是萧度喝醉了酒，告诉他镇北王府和秦王府有仇，还说什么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的话，把司简逼得逃走了。你就因为萧度才相信司简？你什么时候和萧度关系这么好了？首先第一点，萧度喝醉了为什么要去京都别院？为什么要跟司简说那些似是而非的话呢？我怀疑萧度是故意这么说的。不可能，在萧度眼里，他是镇北王的亲生儿子，他会帮我们对付他亲生父亲？怎么就不可能？萧度若真的跟镇北王是一条心的，就不会告诉我们成王养私兵一事，也不会暗示我们成王不是皇室血脉。萧度知道现在的镇北王是假冒的了？我也这么怀疑，所以才会觉得萧度是想借我们的手除掉这个假冒镇北王的人。萧度的目的也只有他自己知道，不过司简确实能够帮我们，但他先有背叛镇北王的例子，说的话不可以全信。本王待会儿写信派人送到苗疆，请苗疆少主来大周一趟。天色也不早了，你们先回去吧，有事再去叫你们。好的，父王。
出了云深院，洛烟望着前往洛昭挺直的脊背，走过去伸手戳了戳他的背。洛烟，我是你哥，但也是男子，拉拉扯扯的像什么样子？我拉你了吗？我扯你了吗？哥，你是不是太自恋了？我们现在都长大了，要有些距离感，不然的话被外人看到了，对你名声不好。洛烟张了张嘴，又闭了闭嘴，张了张嘴，又闭了闭嘴。他欲言又止，止言又欲，最终还是忍不了，在洛昭疑惑的眼神当中走到他身后，然后在他屁股上狠狠地踹了一把。洛烟，你踹我做什么呀？我招你惹你了？没什么，就是看你不顺眼，想踹你罢了。有病吧你啊！哎，哥，我长大以后不想嫁人，你会同意吗？你为什么不想嫁人？不想就是不想嘛，没有为什么。我是秦王府的郡主，我为什么要嫁到别人家里去？嫁入夫家，便意味着要被困在宅院，日日伺候公婆端茶递水，围着男人的起居打转，还要拼着半条命给他生儿育女。他若纳了妾，我得装贤良淑德，笑脸相迎，稍有不悦，便要被安上善妒的骂名。妾室怀了孕，诞下庶子女，我还得亲手备上补品，小心翼翼供着，生怕落了科大庶出的画饼。只要一想到这样的日子，我就不想活了，干脆在悬梁上套一根绳子死了算了。你不想嫁人，那就不嫁，秦王府还不至于养不活你，有我在，就不会让你受委屈，我养你一辈子。哎，真的吗，哥哥？你要养我一辈子啊？哼，你是我亲妹妹，我不养你，谁养你啊？妹妹不嫁人也好，反正有我在，我也不会让人欺负她。若是嫁出去了，受了委屈可怎么办呢？我也不能时时刻刻地待在她身边。谁若是敢嚼舌根议论妹妹，哼，男人的话就让人把他的命根子给剁了，女人的话就把舌头给拔了。哥，如果我是说如果我想养金屋藏娇，你怎么做？金屋藏娇？你什么意思啊？金屋藏娇嘛，意思就是就是养小白脸。我会先请家法教训你这个不知廉耻的念头，然后再将那敢攀附你的男人命根子给剁碎了，拿去喂狗。哥，你这想法就有些封建了哈。同样都是人，凭什么男子可以三妻四妾，女子不可以啊？哥，什么乱七八糟的！你这话若是传出去了，外面那些老臣们恐怕一口一个唾沫星子都能把你给淹了。切，一群封建老古板罢了，看谁骂得过谁。罗燕，你不想嫁人，我同意，我可以养着你，但你不能乱来，趁早打消私底下养小白脸这种想法。知道了，我也就是在心里想想，嘴巴说说。什么小白脸？慕容燕，你怎么会出现在秦王府？郡主想私底下养小白脸，你看我可以吗？有病吧，这年头还有人主动想当小白脸被人包养？放肆！在我秦王府里，你还敢这般轻薄放肆我妹妹？今日便教你知晓何为规矩。哥，别冲动，慕容燕就是开玩笑的，你别搭理他。慕容燕，你可闭嘴吧，不然今日你就走不出秦王府了。留在秦王府也好，只要秦王府能管吃就行，我很好养活的。我呸！狗贼，拿命来！不是，慕容燕是非要招惹洛昭不成？明知道洛昭在生气，还说这话气他，真是欠打。看着那边打得有来有回的两人，洛烟收回视线，看向一旁的管家，问道：管家，慕容燕怎么来秦王府啦？慕容九皇子是翻墙进来的。洛烟哦了一声，翻墙进来的呀？安卫怎么没把他抓起来丢出去呢？反正他脸上戴着面具，到时候就说不知道是他不就行了。安卫无语，因为慕容燕自曝了身份，他们不敢动手啊。
这边的动静很快被府里其他人发现了，上官不喜和魏神医都出来了。这就是你徒弟？我徒弟，厉害吧？是挺厉害的，世子已经落下风了。阿燕是武学奇才，有些招式我只教了1遍他就会了。世子也不差，只不过世子学武比较晚，目前是打不过阿燕的。爷爷，和昭昭打起来的是慕容九皇子。是的，母妃，就是慕容燕。慕容九皇子怎么会从皇宫里出来，还来秦王府？慕容燕的师傅就是舅爷爷，母妃记得保密哦。好，爷爷放心，我不会说出去的。江云羡刚回王府，就看到洛昭在和慕容燕打架，打架就打架吧。可他发现洛昭处于劣势，他二话不说，立马上前帮忙。见江云羡来帮忙，洛昭暗暗松了口气。说实在的，在自家地盘被打败，太丢人了。可2对1，好像也不太公平。慕容燕看着加入进来的江云羡，沉默了一瞬。2对1，他有些吃力，但也不是不能赢。只是这里是秦王府，他是不是应该放点水呢？给洛昭一点面子。可洛烟还在旁边看着，他若是输了，他会不会觉得他很没用？都住手！听到洛宽景的声音，慕容燕、洛昭和江云羡3人一同停手。晚辈见过秦王殿下，见过秦王妃。九皇子不必多礼。慕容九皇子来秦王府所为何事？来给王爷送一条消息，九王子随本王来书房吧。慕容燕点头，跟着洛宽景离开。世子，你的武功进步很大，我很期待你能有打败我的那一天。不是，慕容燕这种以长辈口吻说教是什么意思啊？啊，他什么意思啊？把我当成小孩看了？可恶！怎么回事？这是慕容燕吗？她不是一个小可怜至此吗？武功怎么会这么厉害啊？慕容燕来王府的事，你不要声张。关于她的事，以后你就知道了。江云羡点点头，哦了一声，也没太好奇。洛昭收起剑，瞪了眼一旁的洛烟。瞪我干嘛？我都说了不要搭理他，你偏不听。这下好了吧？丢人丢到父王那里了。慕容燕是从大魔头重生回来的，有前世记忆加成，武功肯定不俗。不过这么看来，我哥重生还真是重生了个寂寞，但这也不怪他。洛言，还不快过来！昭昭，怎么跟你妹妹说话的？好啊，母妃也开始嫌弃我了。该死的慕容燕，都怪她！总有一天，我要把她打得亲爹都认不出来。母妃，我和哥哥去找父王了。好，你们去吧。九皇子有什么事就直说吧。亲王，我想知道你与太子的计划是否要对付镇北王。九皇子在说什么？本王与太子能有什么计划？肃王出宗人府是我安排的，也是我安排他的死士与他见面，安排他的死士进宫。本王很好奇，你为何要帮他？因为我想让宫宴上乱起来，乱起来，我才趁此机会好杀人啊。是你杀了洛雨？哼，是我杀了他。你与他有仇，为何要杀他？哼，有仇。洛昭想问慕容燕跟洛雨有什么仇，但想了想又闭上了嘴巴。他与洛雨有什么仇，关他什么事儿呢？秦王，我有办法让肃王开口，让他攀咬镇北王是他的同伙。哦，什么办法？丝茧，丝茧的本命骨是迷魂骨。赫连心跟我说过，迷魂骨可以迷惑人心，控制心神，也可以造梦。只要用迷魂骨控制肃王的梦，等他醒来后，问他什么，他就会说出他梦中所发生的事。我知道丝茧的下落，他在镇北王世子萧度手中。丝茧虽然离开了苗疆，但赫连心跟我说过，他不会置苗疆的安危于不顾，这一点他可以保证。只要把镇北王会危害苗疆的消息传进丝茧耳里，他自会离开。洛宽景3人还是没有说话。
慕容燕沉默了，眼里闪过一抹诧异。是他说的哪句话不对劲吗？他们为什么是这种反应？就算不相信思简，也不会什么都不问吧？那什么，你来之前，思简已经来找过我们了，她现在就住在王府里。是谁在帮你们？思简说，萧度喝醉了酒，跟他说非我族类，其心必异，等镇北王一统天下，会把那些小部落全部给灭了之类的话。然后他就来我秦王府了。萧度竟会对他说这些？思简来时面色沉郁，倒不似作为。你方才说要传消息引他离开，殊不知神早主动送上门了。哼，合着你这算盘全打到了过去时上啊。既是如此，正好迷魂谷之事可直接与他商议，有他相助，肃王那边必能一击即中。贺连星为何如此肯定思简不会置苗疆的安危于不顾？他不是已经叛变苗疆了吗？因为他的父母亲人还在苗疆，他不是冷血无情之人，不会让他的父母亲人陷入危险。哼，他叛变苗疆，不是已经置他的亲人于不顾了吗？苗疆部落与其他地方不一样，他们部落里的规矩只会惩罚犯了错的人，不会去牵连家人。喂，你好像很了解苗疆呀，你去过苗疆？我的亲生母亲是苗疆的人，自然了解。可你不是3岁就来大周了吗？你与星星姐姐好像也非常熟悉。说是我说，我与贺连星从前只是书信往来，并没有见过面。去年他来大周，是我与他第一次见面。郡主，你信吗？信啊，我当然信了。个屁！男人的嘴，骗人的鬼。看来郡主是发现了我也是重生回来的，可他怎么不问我呢？只要他问我，我就全盘托出，不会有一丝一毫的隐瞒。慕容燕，你突然笑什么？笑得跟发春似的，讨厌。没什么，3年后是大周皇帝60大寿，大前会派使臣来大周，我会在3年后跟着使臣离开大周。慕容燕，以你的本事，你应该不会居于人下吧？你会夺权吗？会。夺权之后，你会做什么？发动战争，攻打大周吗？我没有那个兴趣攻打大周，权力于我而言并不重要。我想要的，从来都不是高高在上的权力。洛昭撇撇嘴，他怎么就不信慕容燕说的话呢？哪怕男人不想要至高无上的权利，更何况他还是大前正儿八经的皇子。不过上辈子慕容燕好像确实没有登基成为皇帝，而是扶持傀儡皇帝成为摄政王，但权力在他手里，登基与否有什么区别吗？多谢慕容九皇子送来的消息，不若九皇子在王府里用过晚膳再离开。好啊，我不过是客套2句，只是礼节性挽留。慕容燕还真就答应下来了。怎么，秦王殿下这话是随口说说的？好歹我也帮了秦王府很多吧，连一口饭都不给我吃啊！洛州，你带慕容燕出去，好好的招待，那晚辈便谢过秦王殿下了。洛宽景朝他摆了摆手，赶紧出去吧，看着就心烦。洛昭世子，我想去找我师父，还请你带路。洛昭是真没想到慕容燕还会留在王府里吃饭，父王干嘛要多余说那句话呀？他在心里骂骂咧咧，磨磨蹭蹭地站起身。你怎么还没走啊？师父很想让我走。开玩笑开玩笑，你来找我什么事啊？师父在秦王府里过得很不错啊，有多久没有回玉泉寺了？哼，我在王府好吃好喝的住着，还回玉泉寺做什么？阿燕，你莫不是在嫉妒为师吧？你嫉妒也没用，谁让为师是秦王的亲舅舅呢？你小子该感谢为师，因为有为师在，你才能进入秦王府而不被驱逐。师父，你去一趟苗疆，帮我送一封信给贺连星。我不去，你用信鸽不就行了？这冰天雪地的，你也不怕我这个糟老头子冻死在路上？师父，我需要你帮我。
3年后是大周皇帝60大寿，大前国必定会派使臣来大周，那时就是我离开大周的最好时机。我那父皇已经年过60，太子也有30多岁了，没有人甘愿一辈子当太子。信鸽送信，有被劫走发现的危险。师父，只有你能帮我了。阿燕，你要做什么？师父，你觉得我3岁来大周当质子可怜吗？上官不喜没说话，不知道慕容燕到底想说什么。其实我想做的很简单，我想让日后不再有战败国送质子到他国。上官不喜眸色微正，他从未见过慕容燕眼底翻涌着这般明亮的炙热。质子之苦，非亲身经历不能懂。我年幼时在皇宫受辱，被宫女太监辱骂，在寒夜冻得缩成一团时，就曾怨过恨过，想要杀了所有人。可把那些欺负我的人杀了，又能如何呢？他们死了一了百了，但他们在我身上落下的鞭打痕迹还存在。我也清楚地记得他们是如何骂我的，打我的。他们说战败国的质子连狗都不如，战败国的质子连恨都没资格随心所欲。我们是砧板上的肉，是两国交易的筹码，玉山容不得二虎。天下就这么大，被2个强国瓜分，谁都多想占一城，谁都不让着谁。2国基本上每隔20年就要打一场，输赢各半，从来没有赢家。我方割让城池，对方赔付粮草，最后遭殃的都是百姓，还有那些被当作筹码送来送去的质子。他们熬过异国受辱的岁月，带着满身伤疤归国，却成了国家战败的活印记。帝王见了心烦，朝臣视若隐患，百姓避之不及，最后不是被圈禁致死，就是成了权力斗争的牺牲品。到我这里就结束吧，这个天下不需要2个强国，如前朝那般就很好。阿燕，你想要让2国合并统一，这很难呐。况且如今大周和大前已经很久没有打起来了，百姓们非常安定，你若是发动战争，受苦的还是百姓啊。天下大事，合久必分，分久必合。2国迟早要合并统一，提前几年又能如何？那你是要与前朝大梁开国皇帝一样，挥师一统天下，登上帝位？师父，你多虑了。我筹谋这一切，只为止战西征，让天下再无离散之苦，让天下再无质子，并非贪恋那至高无上的龙椅权柄。若你执意要这么做，你今后的路会很难。就算你成功，你不练权，但那些底蕴深厚的世家权贵也是问题啊。权贵算什么？不听话的都杀了。师父且放宽心，我会不费一兵一卒的把大前国送给大周，不会让你为难的。你说什么？你把大前送给大周？是他年纪大了，耳朵有问题吗？慕容燕筹谋统一天下，自己不登帝位也就罢了，可他竟然说把大前送给大周，而且还是不费一兵一卒，这怎么可能？所以我现在才需要师父帮我。如果师父您愿意的话，我想让你和赫连星一起去大前布局。赫连星有时候性子太过冲动，有师父在他身边也能看着一些。徒儿，阿燕，你这不是为难为师吗？为师可以去一趟苗疆帮你送信，但为师一把老骨头了，实在是折腾不起来了呀。我可以让赫连星送你一些圣骨的血。圣骨的血呀，那我可以考虑考虑，但是为师老了，走不动了，还是算了吧。在我死之前，我会把上官家族世代医术和师父传授给我的武功传下去。哎呀，徒儿好不容易求为师一次，为师怎么能拒绝呢？行，
我答应帮你了。多谢师傅。等到天气回暖我再走，不然我这把老骨头是受不住的。好。那行，你走吧。师傅，你就这么想我走吗？这么晚了，你不走还留下来做什么？秦王已经同意我今晚留下来吃饭了。你说什么？王爷竟然同意你留在王府吃晚饭？阿燕，你不会是在骗为师吧？师傅啊，我有必要骗你吗？行吧，你在屋里坐一会儿，我出去看看。慕容燕颇为无语，端起茶几上面的热茶，小口小口地喝着。不一会儿，上官不喜就回来了。跟我走吧。王爷还真留他用晚饭了。今儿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哎呀，王爷，您这样不吃不喝，身体会垮掉的。父皇有说如何惩治肃王吗？没有。陛下怀疑肃王还有同伙，正在彻查，只是把肃王关进大理寺的大牢中，还未说如何惩罚他。同伙？你觉得谁会帮肃王？属下不知。太子如何了？太子左肩受伤，但已经清醒过来，并无大碍。哼，他的命还真硬啊！体弱多病这么多年了还没死，连刺客都杀不死他。大光烟寺的法师可请来了。王爷，那日宫宴朝臣殒命众多，各府皆抢着请法师做法，大光阴寺还有周遭的寺庙僧众已分派一空，实在匀不出人手来。匀不出？去，备马。王爷三思啊，外面雪大，且您2日未进米水，身子如何经得住啊？滚！本王倒是要看看，是朝臣的命金贵，还是本王孩儿父皇的亲孙儿命金贵。骆廷义去抢了10几个法师到林王府去给骆雨超度，哪怕有人非常不满，但也没人敢说什么。沈北王，去年你让萧度暴露阿婉身世，究竟是何意？林王，你就没察觉你的容貌既不像陛下，也不似皇后吗？你什么意思？镇北王慢条斯理地添了勺新茶，随后指尖轻抵耳畔，顺着下颌线缓缓撕下薄如蝉翼的易容面具。你是何人？竟敢冒充镇北王？骆廷义，你仔细看看我的脸，我们父子的容貌可是有6分相似的。你胡说八道些什么？本王是父皇与母后嫡出皇子，自小在皇宫长大，怎会与你有半分血缘牵扯？哼，嫡出皇子，你左眼角这颗痣，下颚线的弧度，哪点像当今皇后和皇帝啊？倒是和我年轻时如出一辙。骆廷义，我才是你血脉相连的亲生父亲。不会的，你在骗本王。你杀了镇北王，取代他，现在还骗本王说本王是你的亲儿子。你到底是谁？你到底想要做什么？你不必担心自己身份被暴露出去。当年我与镇北王把你换成皇后的孩子，为的就是助你登上帝位。坐下吧，我与你慢慢说。骆廷义心中一颤，喉结滚动了好几下，还是坐了下来。他要搞清楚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无忧岛，听说过吗？听过。我来自无忧岛，我从小在无忧岛里长大，学了一身厉害的武功和卜算之术。几十年前，我意外卜算到2国会归一。你该知道吧，大秦国和大周国开国皇帝都是从无忧岛里出来的。我自问我的学识谋略并不比他们差分毫，为何他们能问鼎至尊，我就不能去争一争？于是我就离开了无忧岛，隐瞒身份与一名女子成亲，而这名女子
便是真正的镇北王的庶出妹妹。镇北王什么时候有庶出妹妹了？呵呵，镇北王在京城里自然没有兄弟姐妹，可他的父亲常年在边境，身边怎么可能没有女人？有几个庶子庶女，不是很正常的吗？洛廷义沉默下来。我与你亲生母亲成亲后，就与镇北王说了我的来历，还有我的卜算结果。他非常支持我，或者说，他也厌倦了日复一日的守在边境。我算准了时机，让你母亲与当今皇后一同怀孕，如此一来，就可以狸猫换太子。只是我算了你的命格，很可惜，你的命格非常不好，七杀透肝，煞气缠身，幼年会客死至亲，成年陷入血斗，成亲后与妻子貌合心离，妻子和儿女会接连惨死。这种命格乃是天煞孤星，一个弄不好，连他都会被克死。可所有计划都安排好了，只要与皇后生下的孩子调换，让他成为嫡子，日后他要走的路就会简单很多。他不甘心自己的心血付诸东流，他耗费一半精血推演几个月，最终在星象轨迹里揪出一线生机。秦王命格堪称天选，正好是改写洛廷义宿命的密钥。若要偷命格，需准备999个童男童女的鲜血来献祭。好在有镇北王在，他不需要太操心。不对，若你说的是真的，命格已经换过来的话，那为何我的妻子阿婉会死？我的女儿和儿子也都死了。因为有人在帮秦王，有人把秦王所有人身上的天机屏蔽了。我卜算过很多回，都卜算不出来一个结果。我怀疑秦王已经把他的命格从这里夺回去了。所以呢，你如今来找我是想做什么？我本不想现在就告知你真相，但若是现在还不告诉你，恐怕就没有机会了。你没有去过无忧岛，不知道无忧岛的恐怖之处。那里住着一群武功内力深厚的老头子，他们不会轻易地出无忧岛，但一旦出了无忧岛，来到了大周，以你我之力，恐怕阻挡不了。你不是已经杀了镇北王，取代了他？镇北王麾下10万大军，有他们在，你怕什么？我来京城带的人不多，他们没有办法全部过来，否则定会引起皇帝的警惕。我此次回京一开始只有2个目的，一是近距离接触秦王，查清楚到底是谁在背后帮助秦王；二是为了那1万多个私兵。私兵？叶儿，我那1万多个私兵，是我利用成王为你圈养的。什么意思？知道我为什么要杀镇北王取代他吗？因为他野心太大，他背叛了我，他偷偷地与后宫里的丽妃苟且生下成王，他以为我不知道，其实我什么都知道。他不满足让自己外甥，也就是你夺权称帝，而是要让自己的儿子夺权，所以我杀了他。我本想把丽妃和成王都给杀了，但想想却觉得以后他们可能还有用处，可以当你的替罪羊，便没有动手。我找机会与成王相认，再加上丽妃也承认了，所以他就一直认为我是他的亲生父亲。这些年一直在做我安排给他的事，那1万多个私兵便是我让他圈养的，为了日后给你多增加一些筹码。可那1万私兵已经全部都死了，
尸骨都被火药炸得难辨。除了皇帝，也就只有秦王才有这般大的本事，从兵部拿到火药，把私兵全部炸死。我之前也猜测是秦王，并且父皇也是知道的。若是没有父皇的默认，此事秦王也不会做得这般顺利。父皇素来对我和颜悦色，可那些好，全是表面功夫。他从未真正把我放在眼里。他主意的从来都是东宫太子。秦王想扶持太子，帮他扫清障碍，父皇乐见其成，自然对他动成王除私兵一事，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说到底，我们都只是他权衡棋局里的弃子。弃子？哼，那便掀了这盘棋。宫宴上，肃王逼宫谋反，太子受伤，可皇帝只关不审，分明是疑心他背后有同伙未揪出。如今大理寺查了这么久，仍旧毫无头绪，龙椅上那位早该坐不住了。你说肃王的同伙安在谁头上最妙？你的意思是把这个罪名扣在秦王身上？秦王手中有锦衣卫，肃王的同伙若是他，那是再正常不过了，正好借帝王之手拔了这颗眼中钉。不成，太子与秦王关系很好，他会力保秦王。父皇对秦王的感情也有很深厚的感情，他双腿都残废了，还让他执掌锦衣卫，况且还有太后在，太后也不会让秦王出事的。叶月儿，你未免太过天真了一些。纵观历朝历代，哪朝地宫没有深重的疑心病啊？皇帝对秦王亲厚是真，可忌惮猜忌也是真。秦王战功赫赫，权柄日隆，造成了他心头的芒刺。战功越高越厉害，他就越忌惮。你恐怕不知道，先皇曾想要秦王为帝，只是被秦王拒绝了，这才轮到了如今的皇帝。可笑的是，先皇竟将历代帝王专属的皇家暗卫亲手交予了秦王。这般滔天权势与救恩，你说皇帝能不忌惮？即便秦王对皇位当真毫无觊觎，可这份危险也早就已经让帝王坐立难安，所以他默认了秦王双腿残废。什么？秦王的腿不是你的计划吗？难道父皇也参与进去了？不，他没有参与进来，他只是知道我的计划，没有告诉秦王，默许了此事罢了。秦王他一直都知道吗？他一直都知道，因为是我把消息透露给他的。不过为免惹他怀疑，我没有明确把消息透露给他，但只要有一丝丝怀疑，他就会对皇帝心生警惕。只是我没料到秦王城府这般深沉，知道了自己最敬重的兄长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双腿被废，却无动于衷。他还能这么淡定自若，还能选择去支持太子，而不是自己谋反。秦王谋反有什么用？他的腿已经站不起来了。双腿残废？或许之前是真的残废了，但现在可不见得。若是他的腿当真残废了，至今未曾见好，那日在宫宴上就不会拒绝我，让我的人给他看腿。秦王的腿好了？若真是如此，那可能就麻烦了。莫急，秦王知道皇帝默认自己双腿被害残废，能隐忍不发。那皇帝呢？他若是知道秦王一开始就知道真相，并且还隐瞒自己双腿已经被治好的消息，如此一来，他还能忍着不去猜忌秦王？
我们把秦王与肃王合作逼宫的假证据呈上去，他就会怀疑秦王是假意支持太子，实则他一直暗藏谋逆的心思。如此一来，哪怕皇帝疑心这些证据的真假，也会利用这些证据对付秦王。秦王不死也得脱层皮呀。妙啊！可父皇素来最偏宠太子，此番宫宴太子受伤，他更是连日守在东宫亲视汤药。若太子对秦王深信不疑，执意在御前为他求情，岂不是会打乱计划？那就杀了太子。太子一死，你便是大周皇室唯一籍贯封王的皇子，储君之位，舍你其谁呀？好，那就杀太子。他一死，楚威空缺，父皇再无偏宠的余地，我便是最名正言顺的人选。何时动手？需要我调人配合你吗？此事绝不能出半分差错。越快动手越好，但太子常年住在东宫，轻易不会外出。皇宫守卫森严，又发生了肃王逼宫谋反，导致太子受伤，皇帝必定更加用心地保护太子，所以太子那边现在不好动手。先杀秦王吧，若太子要为秦王求情，就会出东宫，一旦他出了东宫，我们就容易动手。好，我听你的。王爷，灵王殿下似乎并不怎么信任你。你都能瞧出他的心思，我岂会看不破？无妨，若他是个没城府的傻子，我反倒要心疼。有野心，有算计，才值得为我所用。他有自己的想法和野心，这是好事，但想法太多，太过旺盛也不是什么好事，会脱离我的掌控。那后续的计划还需要告诉灵王吗？不必，狼崽子得圈着养，味道刚好够咬对手的程度就够了。真让他摸清全部底牌，反咬一口时可就难收场了。是，属下明白了。皇兄19弟，朕交给你的案子查得怎么样了？回皇兄的话，暂无进展。这是陈大人呈上来的一个证据，19弟，你自己看看吧。骆宽景似是愣了一下，随后俯身拾起折子和账本，还有书信，慢慢打开，目光扫过上面字迹，瞳孔微缩。这是一份标注着肃王府幕僚供词的记录，墨迹新鲜，字字句句都是指使他曾与肃王骆廷伟暗通款曲，他就是骆廷伟的同伙。账本上面写着他与骆廷伟的银钱往来，来往书信上面的字迹与他的字迹一模一样。皇兄，臣弟怎么可能是骆廷伟的同伙？这份供词疑点重重，自己也可以模仿，并且骆廷伟亲信早在半月前已经被杀了，何来今日的供述？哼，带证人。曹民叩见陛下。你有什么话就说吧。曹民曾在秦王殿下深夜入肃王府，与肃王在书房里待了几个时辰。你是何人？怎会见过本王深夜去过肃王府？曹民曾是肃王府中的幕僚。陛下，曹民已经把曹民知道的都说了，求陛下饶了曹民一命。皇兄，臣弟与骆廷伟从未有过特殊的交情，更别提深夜私访肃王府。此人分明是在颠倒黑白，血意勾显，还请皇兄明察。陛下，小人所言句句属实。肃王还曾与小人说过，秦王殿下才是他夺权之路上最大的助手。若本王当真私访肃王府，行事必隐秘至极，又怎么会被你轻易看见？肃王府早就已经被封锁，你又是如何拿到这些书信和账本？垂眉鼠眼之辈，骆廷尉再不济，亦是皇宫血脉，身边幕僚皆是名士清流，
怎会将夺权这种密事告知你这一看便心术不正的小小之辈？陛下，是真的，小人说的是真的呀，小人没有撒谎，小人真的没有撒谎啊！皇兄，此人定是被人收买来污蔑臣弟的。骆廷伟的同伙想要把这个罪名安在臣弟身上，他想要离间皇兄与臣弟之间的关系。臣弟的字，早年师从于学士，起笔藏锋，收笔带刃，书信上面的字看似与臣弟的字相同，实则筋骨截然不同。这书信上的字只仿了形，却没仿到神，分明是有人刻意临摹，想混淆视听，还请皇兄明鉴，还臣弟一个清白。邱正，把你方才跟朕说的话再与秦王说一遍吧。邱征，锦衣卫左镇抚使，从四品职位，负责锦衣卫的内部人员管理。王爷，除夕夜您给锦衣卫放了3天假，让我们回家过年。可臣却发现很多人未曾回过家，他们去哪里了？每年除夕，本王都会给你们放3天假。这3天里，你们是否回家，腿长在你们自己身上。想去哪里，与本王有何关系？本王只是锦衣卫指挥使，不是你们的爹娘，没有义务知道你们每一个人的行踪。可臣却发现很多人聚集在京外的一个农庄里，那处农庄是王爷殿下您的产业。哦，是吗？你的意思是，本王假意给你们放假，实则要私下把你们召集起来，在宫宴那日与骆廷伟合作，帮他牵制住援军，帮他逼宫谋反。臣不敢怀疑王爷。不敢？本王看你敢得很啊！皇兄，臣弟可以发誓，臣弟绝对没有私下召集锦衣卫。您若是不信，可以把他们都叫到皇宫与臣弟当面对质。锦衣卫3857人，若说臣弟能收买他们，可总有人是忠君之人，不会被臣弟收买。且锦衣卫与御林军和禁军大多都很熟悉，若那日在宫宴上是臣弟指挥锦衣卫的人去拦住他们来支援，他们定然能发现。19弟，朕信你，只是单单朕信你还不够，陈大人这里有人证和物证，你总要拿出证据来证明自己的清白。还请皇兄给臣弟3天时间去查真相。若你3天之内没有查清真相呢？臣弟会双手把令牌呈给皇兄。好，那朕便给你3天时间。多谢皇兄。皇兄，在臣弟去查案之前，臣弟要跟您禀报一件事。什么事啊？锦衣卫镇抚使邱征以权谋私，胆大妄为，收受贿赂。王爷说笑了，臣掌管镇抚司，向来恪守律法，从未有过贪墨之举。殿下说臣收受贿赂，可有凭证吗？皇兄，证据就在臣弟的王府之中，皆是邱征近半年来收受的贿赂账目，与地方官员勾结的密信，还有他挪用锦衣卫饷银的凭证，桩桩件件皆可对质。邱征脸色煞白如纸，目光死死盯着骆宽景，嘴唇哆嗦着，却发不出半分辩解。他万万没想到，藏的那般隐秘的东西，竟被骆宽景悄无声息取了去。皇兄，是否令邱玉即刻回府取证？准了。王福德，你与邱玉一同去一趟秦王府。是，陛下。谢皇兄。皇帝现在心情可算不上很好，邱征这辈子算是完了。我可是把一项项证据呈给了皇帝，不知道秦王会不会结我的仇，报复我。陈大人，本王很是好奇，分明昨日本王才与你去了一趟牢房审问骆廷伟，当时你还跟本王说什么线索都没有查到，骆廷伟什么也没说，为何仅仅过去1个晚上，你突然查到了本王是他同伙的证据，还带来了人证，连邱征你都能找到？嗨，秦王殿下，昨日您走后，李武来大理寺带上了这本账本，告诉下官此事。下官本是不信，可他说的有理有据，还带上了证据，下官不得不信呢。至于邱征，也是他主动来大理寺，
说自己查到了骆廷伟同伙的线索，想要下官带他进宫面圣。哼，陈大人，你当了这么多年的大理寺卿，难道不觉得这一切十分可疑吗？查了将近1个月时间，什么都没有查到，可突然间，证据一个个的主动走到你面前，这天下可没有这么好的事儿啊！这2人，一个带着铁证指控本王与骆廷伟勾结，一个主动跳出来，偏偏赶在同一时日，凑齐了一场天衣无缝的告发。陈大人，您觉得这是巧合，还是有人故意布的局？陈大人当然知道这很可疑，可他也没有办法呀。李武确实曾经是肃王府的幕僚，账本暂且不提是不是假的，就说他带来的几封书信上面的字迹与肃王和肃王的字迹那是一模一样，他总不能视而不见，只能带着他们和这些证据进宫禀报陛下。本王也能理解，毕竟证据确凿，字迹难辨。你若是压下不报，回头有人翻出来，便是你私通骆廷伟，包庇逆党，这顶帽子你戴不起。是，多谢秦王体恤下官。片刻后，邱毅和王德福回来了。王德福把邱征以权谋私的账本呈给皇帝，皇帝扫了一眼，冷声吩咐：邱征身为锦衣卫镇抚使，不思报效朝廷，反倒利用职权中饱私囊，勾结奸佞，败坏朝纲。传朕旨意，将邱征拿下，押入天牢严加看管，不得与任何人接触。再令户部、锦衣卫联合彻查邱家产业，无论动产不动产，全部充公，一丝一毫不得遗漏。邱家3代以内，不得科举入朝。是，奴才遵旨。陛下饶命！臣是被人陷害的，臣冤枉啊！王爷，臣错了，求你饶臣一命。皇兄，臣弟会尽快查清骆廷伟同伙，先行告退。19弟，你的腿最近如何了？回皇兄的话，依旧是老样子。太医院的武院正今日凑巧来给朕请平安脉，不如让他给你看看吧。臣弟的腿已经残废了10几年了，武院正医术再高，也难逆天命。皇兄不必费心了。这话也不能这么说，武院正医术通神，或许有法子缓解你的疼痛。再说，你与朕兄弟一场，朕怎能眼睁睁看着你受这苦楚？多谢皇兄挂心，只是臣弟早已习惯了这般模样，骤然调理反倒不是。19弟，不过是让武太医给你看看，你这般推脱，莫不是你的腿已经治好了吧？皇兄，臣弟的腿若是治好了，怎么还会坐在轮椅上面？怎么会瞒着您？这些年，臣弟是如何在轮椅上度过？皇兄看在眼里，太医院的太医们更是束手无策。臣弟就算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瞒着皇兄这般大的事啊！朕自然是信你的，可你的腿这么多年来也未曾见好，朕也很是心急，很是担心。武太医近几年医术精湛了不少，让武太医给你看看，说不定你腿中的毒素他就能治好了呢。好，那臣弟便听皇兄的。皇帝眉头一挑，有些意外，竟然同意了。他还以为他会誓死不从，难道他得到的那条骆宽景伤腿治好的消息是假消息？武太医，去给19弟看看吧。是，陛下。有劳太医了。武太医蹲下身，指尖触碰到骆宽景冰凉的双腿，很快他便察觉到他的腿隐隐僵硬，他细细按压，神色慢慢凝重起来。骆宽景面上没有什么表情，他这般镇定，皆因一切尽在他的掌控之中。早在数月前，他便让魏神医炼制了一种药，服下后能让双腿在短时间内呈现出中毒残废的假象，脉象与真中毒别无二致。
方才他已经偷偷服用了一颗，只是这药虽能以假乱真，副作用却不容小觑。服药后半个月内，他的双腿将会彻底失去知觉。骆宽景垂眸望着自己毫无生气的双腿，眼底闪过一抹复杂。当初让魏神医炼制这药是以防万一，没想到真的有用上的这一天。陛下，秦王殿下的腿中毒已深，与从前一般无二，恐难痊愈啊。